第一步先把这个底座的这个螺丝拧松，然后把机米螺丝拧松，然后把前挡泥板的螺丝拧松，把前挡泥板取下来，然后刹车块这个拧松，为了方便拆卸前轮。然后前电机的螺母拧松，单区和双区的车型操作是一样的。然后把前电机的线扣解开，电机取下来，然后把这个底下的大螺丝拧出来。原来大螺丝上面是12×1的平垫，现在换成12×3的弹垫。大螺丝重新拧回去，并拧紧。然后刹车块取下来，可以方便安装电机。把钩垫装上，电机螺母拧紧。重新安装回刹车块。如果是油刹的车型，直接把油刹的这个取下来就可以了，油刹的管子不用断开。刹车线重新拧回去。调整好刹车，把挡泥板的螺丝重新拧回去。然后把电机线放到线扣里面。如果是单区车型就没有这个步骤。然后把机米螺丝重新拧紧，然后上面的2个螺丝也分别拧紧就可以了。